新生儿体检听到心脏杂音，家长第一反应是慌，是不是心心病？是不是要马上做检查？其实大多数新生儿杂音是两性的，因为刚从胎儿循环转换到出生之后的循环，血流的速度变化大，容易产生生理性的杂音。但有些情况必须及时的复查，如果杂音在出生的24小时之内就出现，尤其是伴有嘴唇或手脚的发紫、呼吸的急促、吃奶的费力、心率快或者是慢，要立即做心脏的超声，排除危重症的一个先心病。如果杂音是在出生之后几天才出现，孩子一般情况好，吃睡也正常，可以在满月前后完成一次心脏的听诊。如果杂音还在，或者医生觉得性质可疑，比如声音粗糙、持续的整个收缩期，就要安排心脏的超声。特别提醒的是，有些严重的先心病早期可以没有杂音，比如大动脉转位，而有些有杂音的反而是小问题，所以不能只看有没有杂音，更要看孩子的整体状态。建议听到杂音的时候最晚在1个月的时候要完成一次心脏的超声评估，尤其是有家族史、早产、低体重或者是产前就发现异常的这些孩子，早一天明确的诊断，就少一分焦虑，多一分安心。